哥，我们都准备好了。手脚还挺快的吧？走，出发。走喽，出发去烧烤喽。兄弟，找你老半天了，志斌回来了，走，喝两杯去。改天吧，今天我这也走不开啊。你不是要租他们那地吗？人家明天要走了，我还能在旁边给你说两句啊。然后有事的话就先去忙吧。那我先去了。你想去就去啊。走吧。那你少喝点，谈事要紧。知道了。嫂子啊，你别生气了，我哥也是想多赚点钱，让我们过得好一点。他也不是一次两次了，总是说好了突然要变卦。我改天狠狠地批评他，他要不带你去，到时候我带你去。小松，快来一下，你哥喝多了。怎么喝成这样？我看没喝多少，怎么醉成这样了？估计有什么心事吧。没事，静哥我来吧，谢谢你啊。那我先走啊。不能喝就少喝点嘛，把自己喝成这样。来吧，喝。啊，人呢？喂，哎呀，我哥喝多了，不知道跑哪去了，电话也不接。小叔，你别着急，我马上过来。好，这个来一点吧。行啊。这个也不行。好。跑哪里去啊？这笨蛋，喝醉了还乱跑。就是啊，这喝多了跑出去多危险啊！小叔，我们再找找吧，我怕他等会儿还喝。好，走。什么事啊？还鬼鬼祟祟的。没事。知道你喜欢吃牛肉，特意给你买了这么多，这下够你吃的吧？我哥这到底跑哪去了？对了，嫂子，你快用手机看看我哥的距离和位置。哦，对对对，你看我怎么这么笨，一着急居然给忘了。哎，怎么跑河边去了？不行，这里太危险了，我小叔们赶紧过去。好，应该就在这前面了。快快说，哎，那边怎么冒烟了？快快快，哥，你怎么跑这来了？你没事吧？你怎么来了？我有什么事啊？阿坤，对不起啊，我今天早上不应该生气。我没生气啊。答应你们的事，我本就不应该失约。哥，你不是喝得不省人事了吗？你猜啊，那肉干也好，快去把它穿起来吧。啊，这些都是我喜欢吃的，你怎么知道？阿美不是卖烧烤料的吗？我就让她把畅销款都给我安排上了，平时都没时间陪你们，今天绝对让你们撸串自由。对了，哎呀，啊，你把那盒子里面调味料拿过来。啊，好。喜欢吗？你竟然给我准备了这么多啊！谢谢你啊，总能给我惊喜。傻瓜，别人有的你都该有，只要你想要的，我都尽量满足你。我拍个照。你拍照干嘛？我要把和你在一起时幸福的点点滴滴都记录下来，留着以后慢慢回忆。那我也记录一下。好。受不了了，我还是烤串去吧。哥，你那边事情都谈妥了吗？那必须的呀。来，为我们愉快周末干一杯。来，干杯。干杯。嗯，哥，你快告诉我，你怎么做到的呀？醉成那样，还能跑来这里准备这么多东西？我呀，喝的差不多就故意趴下，让老金给我扶回来的。哦，还学会骗人啦。老实说，有没有什么事瞒着我？没呢。有些酒啊不得不喝，有些人不能不陪，这感情和面包啊我都要。呦呦呦，有些人秀爱简直不要太夸张。你呀，好啊，我只是说了一句大实话，你们就和我欺负我，哼。